欢迎收看关键时刻。川普谈关税是为了钱吗？对，但他还有更大的战略目标，那就是一个同盟关系。为什么会这样讲？你看到今天赖总统的记者会当中，他说他跟美国签了所谓的保密协议，很多东西是没有办法说的。但你可以看到他透露的字里行间之中有一些的玄机。他特别提到了他要达到2个大目标，也就是深化台美经贸的合作，以及建立台美国安跟科技多元领域的合作。话都讲成这个样子，那为什么还没有谈成？你仔细去看总统今天早上的发文，你就会知道答案了。今天总统他特别写说，台美双方后续也将就供应链合作以及232条款相关议题一并磋商。这代表一件事情，台湾跟美国不单单只是关税紧紧相扣，而更是什么？我们跟美国的国安问题是紧紧相扣。就是为什么一定要谈得这么的久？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是从现在对于美国来说，台湾是一个抗中的最后一块拼图吗？对，没错。实际上很多人都说，为什么我们台湾的是暂定了这个税率？为什么是20%的一个状况？好，那事实上今天这个赖清德总统讲得非常清楚，他就说了，因为什么？因为事实上我们台美双方后续要就供应链的合作，还有232条款相关的这个议题一并磋商。好，那什么意思呢？因为对等关税对台湾来说的话，大概是30%到35%左右的产品是受到对等关税的影响，但是232条款的这个所谓半导体，台湾约莫有65%到70%的产品是受到这个影响。照了，如果我们现在对等关税中间把底牌都限进的话，那我们232要怎么谈？对，所以我才说，现在其实台湾的我们的策略就是，我们等到232条款出来之后呢，你税率出来，我们一并来决定我们要投资什么到美国去。好，而且我们目前为止来说，我们赖清德总统也讲得非常清楚，要跟美国的谈判里面有2个目标，一个叫深化台美的这个经贸合作，还有建立台美的国安科技多元化的这个领域，也就是国安。好，那因为232条款来说的话，正好你看它的出发点也是跟美国国安相关，半导体。对，那好，那意思是什么意思？意思就是说，我们可能在等到232条款出来之后，跟美国更深度的谈，因为什么呢？因为232半导体，你到底要涵盖所有的半导体，还是你要涵盖先进制程？还是只有成熟制程？这个很多，那这个对台湾的冲击就不一样，所以我们要等到232条款的时候，才跟美国献出底牌嘛。对，如果说我们太早献出底牌的时候，那232条款不是就任人宰割吗？所以才说，目前为止来说，至少它证明了一点，就是台湾的国安、台湾的经贸，的确是跟美国的国安深度绑在一起的这个状况。所以今天遇到一个最大点是什么？大家想说为什么会谈得这么的久？是除了关税之外，我们刚刚还在讲5%，我们一定要把它谈成。对，更重要是什么？国安的问题。对，这国安的问题跟我们台湾紧紧相关，台湾跟美国现在紧紧绑在一起。对，而且已经在做了。好。其实上不只是台湾绑在一起，我们看事实上这一次不是有很多国家都敲定吗？欧盟啊、日本啊、韩国啊，他们有一个共通的现象是什么？正好你知道吗？他们都投了很大量的钱到美国去。欧盟一共要投了1.3兆，那包括说像这个日本来说是5500亿嘛，那这个韩国来说的话，2个加起来是4500亿啊。对，投了这么多到美国去之后，你不觉得它什么意思？它就是美国要用这个你来投资我的市场，我把你牢牢的拉在美国的身边。你看他们这些国家呢，都把他们能源的安全，譬如说欧盟的原本的能源的安全是在俄罗斯，它现在变到美国去，所以它是不是跟美国完全绑在一起？那日本也是一样，韩国也是一样，所以事实上这一次的关税战，某些程度你可以把它说，我就把这个抗中联盟或者我的联盟把它拉拢起来，然后大家都把你的国家安全什么交给我美国嘛。所以他今天是通过关税的方式，把每一个国家每个线都全部串起来。你加入我，日本、韩国、欧盟、台湾，就是一个抗中的一条线。那我们用这个国安问题把彼此深度的捆绑嘛。好，那台湾就是这样子，所以你看为什么赖清德总统会说国安跟科技多元化的领域合作就在这边？好，那这其实也有迹可循。你看，这是之前媒体的报道。他接近美国联邦众议员的时候，国会台湾连线的时候，他说什么呢？他说台湾跟美国的军购模式会转变。那赖清德说希望迈向什么共同生产，还有共同研发。好，那事实上从古立言的说法也有了。你看，他说在波士顿，我也见证了美台领先的这个无人机产业的合作，缔造了深具的历史的意义。那台湾在高科技、大规模生产方面的专才，正好与美国先进而且充满新能量的无人机公司完美的互补。所以你看，连古立言都说，所以这样看起来，台湾就是一个供应链对好加一了。对，没错。所以你就知道，事实上我们未来在国防产业里面来说，可能对美国的军购会改变。会改变的话，那是不是就要重新我把我们的这个过去的这个所谓商谈的方式重新改变？好，那另外一个是什么？我们可以大家看一下。
事实上，为什么我们就说，事实上这个可能牵涉到跟我们的关税会有一定。你看，这是我们之前的媒体的报道，8月1号的报道。8月1号报道是什么呢？他就说，因为我们现在不是在谈判嘛，我们一定要增加对美国的军购采购嘛，那甚至我们的国防预算也要提高嘛。所以我们现在你看，我们新一波的国防这个特别预算来说，采购额度来到6000亿到9000亿台币之间。然后提高这个额度，然后要买什么？包括说像各式各样的飞弹。然后新型的指管系统、攻击无人机，还有无人艇这样一个状况。好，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买很多飞弹嘛，对，包括说像爱国者的这个防空飞弹，还有这个 NASMS 的飞弹，对，先进的这个系统2种飞弹。那另外还要买很多，我们还要生产飞弹，我们还要这个打造全新的工厂的生产线啊，对不对？这样一个状况，那甚至我们还8月又提出这个新的这个采购方案。好，那为什么会8月？因为如果你看哦，假设232条款来说是在8月底。出来哈，那出来之后呢？我们就又把这个新的预算弄进去，所以等于是这其实是有一个时间脉络可以循的。它原本就已经在铺排的概念。对，好，那我们就讲，那到底我们引进了什么呢？你看哦，这是在7月底的这个报告，7月底的这个媒体的报道是说什么？我们中科院跟美国的安杜里尔公司签了合作备忘录，然后引进无人载具还有 AI 的这个直管技术。好，那我们就讲。你知道这是什么意思吗？在这个所谓的这个乌克兰的军人上面来说，用了很多这个操控系统，其实都是安杜里尔公司。好，那我就讲，我们跟美国合作怎么合作？第一个，美国现在要把这个技术交给你的时候，他必须要把它真正的核心交给你。那什么叫做真正的核心？我跟他讲，就是这个东西嘛，无人载具还有 AI 直管系统嘛。为什么？因为直管系统是我控制所有 AI 载台的一个关键的东西啊。你说要把那个核心的大脑。对，全部交给你，对，没错，不是给你无人机哦，对，是连控制无人机所有的指挥的大脑，对，都要给我们台湾。这就是这些东西嘛，你看它有作战的这个图像嘛，然后什么限制区的这个图示，也就是说我要无人机上去的时候，我是不是也要有一个作战平台？这个作战平台就是安杜里尔公司，它现在要直接给我们中科院。那因为过去我们台湾的无人机的这个载台的这个研发就是中科院，那中科院显然它可能没有像安杜里尔这么厉害嘛。安杜里尔有实战啊，所以我们现在就导入它。所以他现在是把现在画面当中整套的系统搬来台湾，没有错，就由我们台湾来跟他互相的合作嘛，就是美国给我们技术，我们自己来生产的一个状况。好，那我们刚才不是讲吗？这就是那我就说，那跟台湾有什么关系？因为未来的所有的战争都会用到 AI。对，那 AI 晶片是谁在做？台湾在做啊。那 AI 的这个伺服器是谁在做？台湾在做啊。那无人载台的话，台湾也可以做啊。所以来说，为什么我们会跟美国有深度捆绑国安的问题，就在这个地方。好，那我们刚才不是讲吗？事实上，这次的美国的这个谈判里面来说，它是要把各国变成是我的亲中盟友。好，照我问你，目前为止的韩国李在明总统，你觉得他是亲中还是亲美？他当然是被人家说是亲中，对啊，他还说什么？我们跟台湾跟这个中国说谢谢，说谢谢。那台湾海峡有事的话，那是他们的事，跟我们无关。那石破茂呢？石破茂也是被认为说比较亲中啊，对，就是他不是说他从来没有说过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他一直这样说。所以这两个都亲中的时候，那你觉得美国会怎么样？美国他就不管你了，反正你们亲中再怎么样，我还是照样把你们拉过来。你们呢，再怎么亲中也没有用。你们看到我川普大帝，你们还是要加入我这一阵营。为什么这样说？你看。在美日谈判的过程里面来说，你看他不是说要付出了5500亿的左右的这个状况吗？哈，那5500亿左右的这个是由日本投资到美国去的嘛？哈，原本是4000亿，被他划成这样。好，那你看日本投资什么？能源基础设施，然后电网设备、半导体制造跟研发、关键矿产的开采跟精炼、制药跟国防药品的这个应用，还有商业和国防的制造业，所以等于是他把这些钱呢弄到日本去，弄到美国去，然后这是什么？你的战略保险很简单，就是你要跟我同盟的话，你就付这么多钱来我这边，然后你用这样来资助我的再工业化，再工业化的时候，我也可以回馈利益给你嘛，对？那这样等于是美国跟日本两个国家安全就完全的绑在一起。简单的说。透过这种投资的方式，你需要我，我也需要你，对，完全的绑在一起。因为为什么？我跟他讲，我管你亲中或没亲中，你就是要跟我绑在一起。那你看，比如说 LNG 这些东西可以卖给日本啊，你也可以买我美国的东西啊。那你要不要我们美国市场？譬如说我们现在美国有非常大量的 AI 市场，那你要不要来投资？来投资的话，你也可以。现在是说5500亿是日本投资你，那投资你的话，你可以赚到利息嘛？你至少可以赚啊，所以日本愿意嘛。好，那韩国也是一样。韩国，你看韩国的投资里面来说，它有这个所谓的3500亿是要直接投资嘛，那1000亿是买美国的 LNG 嘛。好，我就讲，我跟你讲，要掌握一个国家的时候，你要掌握它的什么能源，对不对？
你能源是我的掌握。像欧洲为什么老是跟俄罗斯老是打不起来？因为它的能源被俄罗斯掌握啊。好，那假设你看韩国跟美国大量的买 LNG 的时候，你看你能源线就控制在我的手上嘛，对不对？还有另外一个是什么？冯德莱恩，赵尔你知道吗？冯德莱恩很开心啊，你看。冯德莱恩一开始，你看他签约的时候，你有没有注意到？川普反而川普还不屑，对，川普还比较没那么开心，笑的跟什么一样？那你看，事实上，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真的，欧盟其实这一次谈的还不错。为什么谈的不错？我跟大家讲一个很简单的数字：欧盟的经济体啊，整体来说的话，大概是19兆美金左右。那你知道日本来说大概是4兆左右，那这个韩国大概是2兆左右。对，那你看他们投资多少？这个欧盟投资大概1.3兆。对，那美金要直接投资嘛，哈，那这个4兆的这个，他约莫投资的5500亿，对不对？那另外这个韩国来说是投资的4000，所以如果你对比来说，韩国是比较吃亏的，他因为他投资的比较多。欧盟这个是19兆里面的1.3兆，对啊 ，OK 的。对，所以你知道为什么冯德莱很开心？事实上，你看大家都认为说欧盟谈的是非常不错哦，所以你知道，事实上欧盟这次就获得大胜。好，那你知道为什么欧盟获得大胜吗？事实上，你看他讲的很有意思哦。冯德莱恩在北京呢，针对这个贸易问题，对中国采取强硬问题，回报是指几天之后，他就跟美国总统达成了贸易协定。所以就说呢，他其实是对中国强硬，然后川普看得很开心，然后就给你比较低的这个税率。你看，就连他们在签订合约的时候，你看在钢铁跟铝方面来说哈，欧盟跟美国面临着一样全球产能过剩这个共同的外部挑战。照你知道他在讲谁？铜跟铝全世界谁最多？中国。所以你看，他一直在讲中国，那这个其实让川普其实相当的开心。好，那为什么这样讲？你看，他之前他在跟这个苏格兰在跟这个川普见面之前，他之前有去中国嘛？他还见了习近平，还见了李强。那他到底做了什么？第一个，他说什么？他说这个他去了之后，冯德莱恩说，贸易必须要更加平衡，除非北京在贸易关系上采取果断的行动，否则欧盟将无法保持市场对中国出口的开放。你看，给他打脸。再来就是什么？他说欧盟还把2家中国银行列入了对俄罗斯的最新的制裁名单，也导致了北京方面对此强烈的不满，还有坚决反对，并称此举是极其恶劣。你看一招又一招，然后马上要谈判的过程里面，他就说你这个是臭鱼的政策，对不对？就是说北京制造新的摩擦，也就是臭鱼，然后欧盟必须随着跟着谈判来消除这些摩擦。你看他批评你。然后呢，另外他又对这个欧洲议会发表演讲说，他说矛头指向了中国的工业生产过剩、出口限制以及对俄罗斯、对乌克兰的战争的这个支持。你看骂得要死。那今年6月的时候，他的 G7他就说中国武器化在关键原料生产还有精炼领域的这个领先地位。所以今天欧盟冯德莱恩他做对一件事情，你看到他用了这个英文单词 hardball， 强硬的，对，我强硬的，对。然后看 BBC 怎么讲转折点，为什么叫转折点？原本中欧的关系还是非常好哦，是。结果转折点是什么？以后不会好了。对。结果这2招出来之后，川普眼睛都亮了，开心嘛？你干得好啊！对，尤其是对欧洲来说，我觉得这次欧洲有一个非常重要，就是他要对美国采买7500亿左右的这个能源。其实川普是有一套的逻辑在那个地方嘛。那你看，你摆脱了对俄罗斯的能源的这个支持的时候，你就会导向谁？你一定要导向美国，因为你的能源就被美国控制住嘛。然后你要投资6000亿到美国去，所以我跟你说，美国跟欧洲的关系当然会这个深度的这个加强。所以我跟你讲，这一系列的这个作战的话，当然很简单的说，就是事实上就是针对围中国而去。那围中国而去的时候，正好你知道中国有没有紧张？当然很紧张啊！你看这几天不是传出个消息，他说什么？他说涉案人士说，台美谈判的过程中间，中方关切而且盼获知台湾投资的方案，而且还有人说什么？还有人就说他们会一直在里面从中作梗。为什么从中作梗？因为北京除了不乐见台湾谈得比美中更快之外，不希望台美的这个协议合作升级，也不乐见台湾在经济上面取得更高的独立性。所以简单来说，他有在谈判的过程里面，他有一些探听啊，你攻先密啊，然后怎样有给你这个做。所以为什么这几天会有传出什么赖总统的什么访问？我觉得这都是中方在后面他有运作一些事情，要让台美之间呢，至少在这次谈判里面来说有一些波折。这样看能不能够影响到台美的谈判嘛？这是中方的手法嘛，哈。但是你要说中方有没有很紧张？其实中方很紧张，为什么？你看，因为这几天的时候，大家不是说他们2个这个，包括说何立峰跟这个贝森特在这个斯德哥尔摩见面吗？那见面的时候，现在中方说什么？我们这个8月这个12号的这个，我们延90天。可是那贝森特说什么？没有。这是他们单方面说的，我们没有要说这样子哦。就是8月12，他现在目前为止是咬死，他说这个最后由川普总统决定，我们没有说哦。所以现在是中方说8月12，
所以显然中方很紧张。那为什么中方很紧张？有一个很有意思的这个点哦，你看这是这个国外媒体报道，他说这一次他们两个谈判的过程里面来说话，赵，你知道美国一共多少人去吗？美国除了贝森特，还有包括说葛里尔，他们要带一些幕僚嘛，对，15个人，15个人去，对，那你要中方多少人吗？75个，75个，5打1，这个阵势摆得这么大，5个打1个，为什么5个打1个？因为很简单。因为你知道，事实上中国对这一次的议题是非常的小心，所以他们每一个小组都负责非常多的事情，而且他们调查非常清楚，因为他们很怕一回答错的时候就完蛋，所以他们在整个状况里面来说的话，都是非常非常的小心的。那虽然说这个贝森特他也说，对啦，他们很强悍呐，但是我们也比他更强悍，回击回去。所以你可见呢，事实上现在虽然川普很想跟中国达成最后的贸易协定，他要一个史上最大的采购合约。但我就讲，如果欧盟都买了7500亿，然后6000亿左右的这个东西的话，这个中国没有比这个更高的话，川普是不会同意的。那你可以想，万一中国到时候吞到那个数字是天文数字的时候呢？他是造了，破造了，那怎么办？那怎么办？对不对？那时候呢？那还会有人说，台湾谈的怎么样吗？我跟你讲。中国绝对是最后被火烤，那可能付出的代价会是最严重的一个国家。国政，现在川普玩的是什么？两手的策略，关税。我们第一个刚刚讲到，他把国安全部都绑了起来，为的是什么？为的是抗中。第二是什么？既然是经济，直到你跟我讲，我才知道。我们之前谈了非常久，海湖庄园协议，那时候不是什么要推出100年的无息债，那时候我们还想说没有人会买的啦。结果我看完这一次日本跟韩国谈完的，包括3500亿到5500亿这个金额里面，它里面有个猫腻哦。猫腻是什么？他说我任你川普自由的用，自由的去投资，这代表一件事情。这个关税玩到最后什么？变成一个海湖庄园协议的2.0版，其实就是美国的海湖庄园协议，大家拿钱买100年公债，而且不付利息的。翻版借尸还魂了。川普的逻辑是什么？他为什么从海湖庄园想这件事情？他看到了大家持有这么多的美债，到底是怎么来？因为美国的公债都你买走了，就是你从我身上赚走了很多贸易顺差。例如台湾一年赚739亿美元，日本大概600多亿。那你赚了我的钱，还买了公债，那买了公债之后，我每年还要付你4到5%的利息。那世世代代下来，你不只赚我的钱，我美国子孙还变成你的债奴，你知道吗？我还不完的钱。你看日本还有1兆多美金，中国有7000多亿美金，台湾有3000多亿，都是从我身上赚的。我现在还要付你利息。好，我现在要怎么解决这件事情？第一个，你赚我的钱，我要把它弄平。接着第二件事情，我想的是什么？我要卖100年公债，我要跟你置换债务。所以那时候他的白宫经济顾问米伦就讲要置换公债，要把这些公债换成100年、50年的，然后不要付你利息。对，你的钱是从我赚来，你这样很合理啊。你要怎样？帮我分摊美国的军费，我军队保护你，所以你要依靠我保护人，都要付这一笔钱。他就讲很清楚赚我钱要付我这笔钱，对，受我保护也要赚我钱，所以他对日本就下手了。日本本来是多少24%。然后他就不满意嘛，加到25%，然后就开始跟日本谈，慢慢谈。好，日本就谈出了什么？就是15%。你拿5500亿出来，那我就给你15%嘛，本来25%，我就直接降到15%，你就可以15%。但是对不起，5500亿赚的90%哦，这钱要投资美国。投资美国就算了，赚了90%还要给美国，都是进到川普的口袋。他算有良心的，10%给日本，90%给川普，给美国。投资美国利息还给美国，你不是变相的干嘛？你再买100年公债没有利息吗？因为这笔钱就没有利息了哦。好，川普就很聪明了，两手策略一玩嘛。对，他就告诉韩国，你看看日本啊，因为日本跟韩国是国际贸易上的竞争对手，两个都在卖家电啊，卖汽车啊。日本看到哇。糟了，韩国看到说，日本签15，我怎么办？所以他们一定要跟上去，因为我关税如果比你高的话，我以后在市场我不用玩了。倒霉就是韩国嘛，韩国就吓傻了，他马上就美国，我也跟你一样，我也希望能不能降到15嘛，最起码我要跟你一样嘛。好，降到15之后，接下来什么？付3500亿美金嘛，因为日本比较大嘛，我比较小，所以我付3000亿美金加1000亿美金的什么？买你的天然气，买你的能源嘛。对，重点是川普说什么？你这个日本是5500亿，日本还可以选3500亿都任我花。我川普决定他要去投哪里就投哪里，接下来所有收益都归我。那不是韩国也买了100年公债的所谓的利息？所以这个所谓的100年无息的国债，真的借尸还魂了。日本跟韩国
一定要吞下的。对，所以海湖庄园协议当初谈的嘛，你就拿钱来给我美国花，我美国在养军队来养你嘛。所以川普这个逻辑是怎么算出来？我告诉你是怎么算的，他是怎么算的？他就是看你贸易顺差多少，你从我美国赚多少钱，你就要付多少钱。那台湾现在彭博的版本是什么？你知道吗？是什么？我们赚的其实比日本还多，日本685，我们是739亿美元，日本才685亿美元。所以彭博说什么台湾很有钱，台湾要出5000亿美金啊！真的假的啦？各位同学，你知道这5000亿美金是什么概念呢？是15兆台币，而且不可以动用台湾的外汇存底哦，你必须要从国家募资，不管是政府编列预算，不管是借钱借来的，再拿去美国投资哦。所以这是代表什么？等于我们5年的国家的收入，整个都要给美国，你知道吗？是5兆一样，日本付了15兆，韩国付了10兆，都要付嘛。所以全部人都要干嘛？就是要让驻韩、驻美的美军、驻日、驻韩的美军，钱其实都是韩国人跟日本人出的嘛。对，你自己的军费自己出嘛，不然我日本、美国出了这么多航空母舰、这么多军队、这么多战机保护你，就是川普一说嘛，你的国防军费，我保护你的钱你要付嘛。所以这笔钱很清楚，台湾现在就是3000亿到5000亿美金，到底最后数字多少嘛？可是彭博已经讲了，台湾就是这个区间，你要谈定。你要跟韩国、日本一样是15%，对不起，你这3000亿美金或5000亿美金15兆，你就要拿出来。那好笑的一个国家就出来了，他现在在笑我，小粉红在笑我们，你们都是冤大头，出很多钱，对不起，美国的标准都一样。对，川普是公平的，川普会公平说，请问一下，你赚我多少钱？你买我多少公债？你每年从我身上赚多少钱？那中国是2954亿。所以我意思是说，中国的小粉红在笑我们的时候，不要忘了。你是2954亿，套用到他身上，你可多的嘞。所以大家都知道，白宫逻辑就是让你赚我多少钱，你的买我多少美债，你都是一样的，大家都公平，川普不会例外。所以川普现在都说，习近平说什么？你赶快邀请我，我要见面啊，我们赶快把它谈定啊，一样的。你出多少，韩国出多少，你就等比例出嘛。所以我们这样一换算，对不起，中国是1兆美金起跳，或者是2兆美金啊，就会变成有趣的现象是什么？以后美国太平洋航空母舰是习近平出钱了，然后再去打中国，有趣的现象就发生了。不是，我们刚刚特别提到一件事情哦，现在川普的关税，我们刚刚讲不单单只为了钱，它是一个同盟的关系。你看到他把欧盟拉进来，他把韩国拉进来，他把日本他也拉进来，现在可能台湾也要进来。这进来之后是什么？他要组一个叫做抗中联盟，这是不会变的，包括从军事，包括从晶片，从科技上面。但如果你今天站在我美国的对立面的话，你今天站在中国那里的话，你宅戏呀？为什么会宅戏？你看到金砖5国，现在你站在中国那个地方，我管你跟我好或不好，我该课的税，我该课的这种所谓的关税多重，我都给你课下去的。是，就是损我者充，逆我者亡，是这句话，顺我者昌，逆我者亡啊。那为什么会是呈现一个这样的状况？最主要的原因就是他认为你们这个 BRICS 这几个国家包括巴西、俄罗斯啦、印度啦、中国啊，然后还有就是南非这几个国家，你们当时在开金砖这个相关的会议的时候，你竟然考碎我他们在7月份的时候，他们那个讲了一句话，他讲什么？他说这个单边经济制裁保护主义无差别性提高关税是不 OK 的你这句话你虽然没有明讲美国，但是谁都知道，谁那个有一点 sense 都知道，你其实就是在骂美国，所以美国觉得不开心啊，他就直接当时在你们还在开会的时候，他就直接发文了，他说任何跟这个 BRICS 这几个国家战线在一起的反美政策这些国家你们都要被惩罚对，话直接跟你讲那你想说真的假的？真的有这么抽残吗？有，就2个国家，马上弄给你看。那第一个国家是哪里呢？就是之前的巴西。我们都说巴西这实在太好笑了，本来是关税是10%，就莫名其妙竟然被惩罚加了40%。所以川普真的没有在开玩笑，他发文说什么？你们这些国家如果采取反美的话，会被美国加征10%的关税，而且绝不手软。这10%只是个底他说绝不手软，结果巴西一看就40%就给你加下去了。是，而且那个川普还怕你搞不清楚你是为什么被我加了40%，他跟你拼命他直接跟你讲，你跟中国在马吉马搞在一起，那我看了我当然会觉得你对我不表忠心，所以他就说，除了原本10%之外，再额外的惩罚40%。不过呢，我跟你讲，这个美国还是有一套的，你知道。
主要他们从巴西这边进口到美国的东西，事实上是绝大多数是排除在外。像什么？像我需要你们的纸浆啦，我需要你们的矿产啦，我需要你们的柳橙汁啦，这些是在豁免清单。但是我美国牛肉，我自己的牛肉，我自己的农产，我要保护的。所以呢，你从巴西到美国这边的牛肉跟咖啡，就是要被课征这50%的关税。所以呢，就变成是他直接告诉你，你不听我话，你选在跟中国同队，所以我就给你弄这50%关税。那另外一个国家是哪里？就是印度。我觉得这个印度，本来以为这个印度应该跟美国的关系一直维持一种平衡嘛，就没有。他现在直接告诉你，而且包括卢比欧他们都直接呛你他就说我们给你课征这25%的关税。那主要呢还有另外一个是还没有确定，但是肯定要给你弄的一个罚款。为什么要有个罚款？因为过去这一段时间以来，你一直跟俄罗斯买非常多的能源，也就石油，还有军武。对，所以他就跟你讲他说，你不要以为我不知道你在那边逃来暗去呀。他就还跟你讲一个数字卢比欧很狠他说2021年，也就是在这个俄乌大战之前，你印度从俄罗斯进口的原油只有3%。到现在，你竟然已经高达35%的原油都是从俄罗斯来的，每一年每一天进口大概160万桶，甚至来到了180几万桶，所以代表什么意思？代表我很清楚知道你们在搞什么鬼。那川普就说莫迪虽然是我的好朋友，可是我老话一句，怎么样呢？就是如果你不表忠诚的话，在这种情况之下，你们这个金砖5国根本就是一个反美的组织。所以印度它本来是15%，但是因为你买了俄罗斯的原油，我再给你加18%，就变成25%。结果印度现在怎么办？完蛋了！我当然不想要25%，结果他现在真的把它吃掉了，我就不用了吗？我跟你讲，超级好笑，因为他们在谈判的过程里面，其实他还持续在买。他今年上半年每天买了180万桶，对，所以后来7月14号，也就是这个谈判在进行当中的时候，卢比欧直接呛他们就说，这个如果持续在跟这个俄罗斯继续买原油的国家，我会弄100%。呛出来就对，所以7月15号开始，整个印度政策大转弯就开始。之后完全没有买，这个7月底的最后一个礼拜，那个印度直接已经零，没有再跟俄罗斯买原油，而且他们超好笑，他们就赶快弄出一个标案，就说我们现在赶快要从非洲啦、中东啦，赶快进口补足这每天180几万桶的原油，因为之前偷偷那个进，结果都被抓到，所以呢，你就会发现这个美国真的是赏罚分明，他觉得你不要那边印度，你那边盟友在你私底下在搞什么鬼，我其实都很清楚，所以赵和他除了现在跟你讲白，印度这个部分我的关税是25%之外，还有一个罚款。罚款就是罚你过去这一段时间以来持续跟俄罗斯逃来暗去的这个罚款。那这个罚款多少钱？目前为止，美国还没有公布。还有另外一个国家之前被点名就集合的是谁？就越南。对，越南之前好像46%还是45%，对不对？想说奇怪了，越南不是跟你美国还不错，你怎么会这样？因为被发现你洗产地，所以现在那个虽然现在最新的那个关税从之前46%，现在降到20%，也就是未来从越南进口到那个美国这个部分，美国只有给他课征20%的关税，但是它有一个条款，什么条款呢？如果你被我发现，你这一批货，这艘船是从中国直接运到越南，然后越南再转个几天又到我美国的话，我告诉你，洗产地一样40%。再加征20%，再加40%上去，就是60%了。那你越南你就不用玩了，就不用玩了。你今天敢帮中国洗产地，对，你有塞戏啊，你有塞戏。所以在这个部分，你就可以知道，对于美国来讲，对于川普来讲，听我话的，我就给你捞一条那个生路；不听我话的，杀。而且除了杀之外，我还有惩罚性的条款。廷伟，这样一路看下来，关税真的是一把刀子。这刀子什么？第一个，它可以杀向敌人；第二个什么？它可以团结自己人。我们刚刚谈了，把日本拉进来了，韩国拉进来，台湾拉进来，越南它也在拉。为什么？你敢帮忙，你就死定了。做这么多事是为了什么？都是在围堵中国。我看你中国怎么办？还有一个印度拉进来，印度也拉进来。看到为什么讲印度拉进来？印度以往都是采取不结盟政策，也就是他不想要在美国跟前苏联之间做选择，现在他也不想在美国跟中国之间做选择。对。但是因为川普这个关税大刀在砍下去之后，莫迪已经吓到了，而且现在印度也吓死了。我们讲说那个金砖5国
今年来讲的话，习近平没有去，对不对？对。但是你知道，其实7月24号当天中欧的高峰会议，冯德莱恩他为什么今年会跑到北京去？是因为习近平今年不跑到布鲁塞尔去。对。为什么习近平不去？他知道这是一场鸿门宴，这是什么东西呢？我来者不善嘛。你如果我今天习近平到了布鲁塞尔去的话，今天跟欧盟之间达成协定之后，结果欧盟把这个东西拿去贡献给川普，哎，这习近平脸往哪里摆啊？对，今天你要嘛你就过来北京，所以冯德莱恩他们跑到北京去，今年是非常不寻常，因为今年是中国跟欧盟之间这个等于说他们正常化关系50周年，对，这是值得庆祝的。结果中国不庆祝，为什么呢？因为他认为说你根本是来搞我的，你要把我的东西拿去卖给川普。所以，没错啊，过几天之后，冯德莱恩跑到这个跟川普见面了，不是吗？然后跟川普见面之后，结果美欧之间就达成15%的协议了，所以他真的去送了。所以你知道，大家都在卖中国。什么叫卖中国？卖中国？什么叫卖中国？就是今天跟川普达成协议，说我答应你美国的条件，美国天下为中这个态势，就用关税大刀来把大家锁在一起。那今天来讲的话，我们台湾也是一样啊。赖清德总统其实后面那2句话就是在讲什么东西？就是国安审查、232条款，还有所谓供应链的这部分，就是要所谓的非红供应链。所以今天来讲的话，大家要看得非常清楚。今天中美那个谈判那是假的，那是做样子给大家看的，那是假的，那个根本没有在谈判。根本如果要谈的话，早就大家都让步让来让去了。今天早就不会这边讲说要延到什么时候，延到什么，那个都是假的。真正的是川普2手策略，一手策略我先安住中国，说我跟你谈，但事实上没有在谈。事实上他开出的条件，中国也不会答应啊。那中国开出的条件，美国也不会答应啊。那接下来的话，美国先把自己的门邦先处理好，处理好完之后呢？接下来让美国还有盟邦大家都非常有钱，然后呢，接下来干嘛？当然就是把东西再转换成为跟军火有关、跟 AI 的这个所谓的霸权是有关，然后再来以后对付中国。所以这一切都是玩假。我们刚刚特别讲到哦，谈判美方15人，中方75人，结果中方很认真呐、你需要什么我来跟你谈呐、结果这都玩假的。你美国派15个人去干嘛？你2个那么大的贸易体，你美国只派15个人，然后人家派了75人，人家很认真。美国他其实没有要跟你谈，告诉你说我这是开条件的给你，你要么答应要推下去，你不答应的话，那你接下来的话，等着有好戏看了。我们刚刚有提到了。台湾这个赖总统有提到中科院还有这个所谓的无人机的这个相关的市场，我们无人机里面来讲的话，就涉及到有很多国安的这个部分。对，232条款里面除了铜铝之外，另外还有无人机，还有很多其他的东西。这些东西来讲的话，就是涉及到美国未来的再次强大的关键点。所以关税根本就不是重点，重点是背后来讲，他想要不要让中国能够伟大，让美国再次伟大之后。中国在后面跟着跑，而且也追不上，这才是重点。所以现在来讲的话，我们讲说啊，钱在哪里，心就在哪里。对。所以你知道那个石破茂也好，李在明也好，他们现在把钱丢上去了，都给美国了，在美国了，就在美国了。对，不会在中国了。所以现在来讲的话，我们要不要把丢钱哦，这是另外一回事。但是至少我们现在已经跟美国站在一起，等着8月底的时候，美国那个商务部的调查报告一出来的话，你就知道说哪些产业、哪些做法，我们就可以跟美国进行对接，然后跟美国的这个产业整合下去。而这时候呢，我们要做一件事情，赶快清理台湾内部来讲跟中国有任何挂钩的所有供应链，这时候美国才会放心的跟我们进行整合。宇轩，现在对于台湾来说，就是关键那5%怎么谈完之后，还有232的条款。我只能说，我们可以看其他国家怎么谈。我今天看到，今天韩国他们把他所谓的谈判细节，通通都拿了出来。拿出来，我想说，他到底是怎么对付川普？你要这美牛，你是怎么样去挡？结果厉害了。你看这个标题，他说隐藏王牌，韩国的隐藏王牌是疯牛症的照片，等于是什么？川普说我要开放美牛，川普大帝，2008年的疯牛症你怎么办？这一招真的会有用吗？对，我们都知道韩国特别会拍剧哦，也很会做综艺节目，但我没有想到连谈判他们效果都做好做满。为什么？因为美国一直强烈要求说，你全面市场给我开放，包括美牛呢，以及我们相关的牛资，因为你原本有贸易的壁垒嘛。
以及30个月以上牛肉进口的问题等等。结果没想到他此话一出的时候，韩国的代表默默的拿出一张照片，在2008年李明博那时候呢，全国大抗争。就各位，你看到这个照片，对，你不讲，你还以为你在看《悲惨世界》那个开幕。这个画面很多人在抗议，对，都上街头了。他就只跟美国讲嘛，说你自己看看，当时说要开放，就变成这样子，不用等到你的疯牛症的这些相关的牛资进来，我们韩国人民就先疯起来了，砸锅的砸，烧的烧，闹的闹，打的打。他说这个东西我们实在是退无可退，而且当时李明博 FTA 你也记得嘛，闹完之后最后也不了了之啊。拜托姐，我们才刚上台，现在真的没有办法去处理这件事情。然后呢，韩国的代表包括吕汉九在内等人呢，就把这个照片给美国看，美国就摸摸鼻子，悻然说，好吧，那也没办法啦 ，OK。但是他还是讲一句话，说川普真的是谈判高手，因为也是把我们炸到最后的底线。但是我们3人各司其职完成谈判。我想说，这个最有趣的是各司其职，你们怎么演的？不是用到各司其职这个字眼。对啊，我想说你们是在现场直接演舞台剧，模拟当时的我们讲悲惨世界给川普看了吗？但还有另外一个场景哦。也让川普很心动，为什么？因为他们也找了很多大企业来，比如说韩华企业呢，他也一起带到了这个我们讲谈判里面。对，结果他用了一个叫做 MESCA，OK， 各位不是，不是 Mega 啊，就 A 是那个嘛 ，America 嘛 ，S 就是 South Korea 嘛 ，MESCA 什么意思？就是说我呢，韩华我找来了超级大看板，然后川普最喜欢的又大又壮阔，跟你讲说，我帮你盖船，帮你盖好盖满，1500亿空了。美金各位美金，然后川普就你没卖，所以你知道吗？他还特别都做一大堆这种PowerPoint啊，然后或者是这种大型手板，所以你看他说特别制作了一个宽1米、长1米的大型展示，写明我们在合作上面，在首轮会议上，美国商业部呢 Howard 卢特尼克说very good。那我心里想说如果这个 very good 的话，那我们这个关键时刻也 very good 啊？为什么？我们不是每天都1公尺1公尺，还这样解释给你听吗？所以就需要像我们这样展演，好不好？赖清德总统需要像我们这样 presentation，OK？America like it， 喜欢这样子。但你看他们说其实心情根本很复杂，为什么？因为包括李在明的时候我们讲非常紧张，对，他甚至一度去问他的办公室主任说：“江市长，康熙炯，叫江市长说，我们这样子到底怎么办？”我们绝对不能做的事情，你看一方反复计算再计算，能否把危机变机会？有没有可能减轻无可避免的伤害？总统感到非常的焦虑、焦躁。甚至有一次，他就把人叫来，然后很默笑说：“市长啊，我们不能在历史前面犯罪。”什么意思呢？我们不能成为历史的罪人。结果后来呢，好不容易谈判结束之后呢，各位你看他们全部去吃午餐。他说，终于告一段落之后，我们去喝了一碗内脏汤，对，如释重负，对 ，chill， 全部人都在这个地方，对，而且终于有笑容了，终于有办法去把这件事情说出口了。你看，他们就这样默默的吃，然后大家就终于放松，而且他跟他讲一句话，彼此用眼神确认过眼神说，对，辛苦了。他直接讲说，我跟你讲，其实我这颗牙齿都已经松了，牙齿松了，牙齿松了什么？我太紧张了，一直咬牙切齿。他说，其实我一直很想跟大家报告我一直很想讲，但我保持沉默。他说什么？因为我怕我是稻草人。我一开口就有不好的事情发生到时候我如果开口讲错话，川普马上给我制裁；讲错话了，川普又不答应了，所以我什么都不说。OK， 甚至还想说，如果出现不可能的谈判条件，我们甚至准备呢让他延后到8月1号。总统也说好，我们就背水一战。所以你想想看在这种情况之下，韩国好不容易完成了他们的谈判结果，而也非常值得台湾能够来作为借鉴跟参考。宏观取材，厘清真相，犀利精准，深入剖析，时刻掌握关键，新闻时事不漏接。老时段，新气象，我是钟浩和，关键时刻2.0，全新出击。